当中，挺胸翘臀，然后腹部收紧，收腹是吸气，啊，然后腹部用力，提，放，提，放，提胯，放胯，提胯，放胯，膝盖一直保持不动，收放收，放收放收，啊，然后如果你膝盖超过脚尖，啊，这样在做的，你赶快。哦，纠正错误，这是错误的做法，明白了吗？这样伤的是你的膝盖，是你的膝盖吃力和你的腰部吃力，这是错误的。哦，正确的做法，蹲下去就不动，收。Thank you.
Thank you.